奶豆腐，奶豆腐，我已经开始期待了。现在把它给拆开，小奶块，小奶块，闻着像酸奶的味道，很清爽。吃的太猛了，忘了说我的 slogan 了。这辈子没画过什么东西，太干了。我喝口水啊。我是不可能浪费粮食的。我觉得吧，它除了有一点干，其他什么毛病都没有，没有说网上说那么黑暗那么难吃。它上面写了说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泡着吃、煎着吃、蒸着吃，就是酸奶的味道。我有一点点爱，没有就是说非常爱，但是有一点点爱。这个就不要送给闺蜜了，感觉有一点美味。